虽然我们早前也聊到 TWICE 12场结束后，成员们在开启世界巡演忙碌行程下，也是陆续官宣了部分行程和活动，可以说是惊喜连连。而我们能够看到不少粉丝在经历了这2场演唱会后，陷入了难以抽身的阶段期。早前在做视频也有聊到过，看到大家在网络上的分享，能感受到满满的能量。当然不只有观众，就连成员们也有遗憾，他们用每一个细节造就的舞台，大家也希望能够完美，并且大家在事后也有不少话说给了 ONCE 们听。我们今天就再回过头来从这些角度聊聊 TWICE 关于巡演核心动态的那些事。首先说一说关于昨日公开的日本第6张专辑 Enemy 预告影片。 TWICE 通过日本官方 SNS 公开了一支富含厚重叙事感的预告影片，提升了粉丝对回归的期待。此前视频我们有简单聊过，这次的 MV 由制教深度参与，并且更贴近成员们的生活。能看到影片从一个静谧空间开始，9位成员的日常生活与华丽舞台上的姿态迥异，呈现出寂静并时常面临混乱与痛苦。影片旁白描述着追求完美的人生、紧张与难以掩藏的痛苦，以及对失去之物的感受，传达他们最真诚的故事。在平淡的独白中，9位成员的身影陆续出现。经过一段寂静后，智孝带着灿烂笑容奔跑离开，脚步声渐响，其他成员将视线投向声音方向，最后那里与镜头外的观众对视。影片以"我"这个词结束，这段充满电影感的视觉美学以及 TWICE 闪耀而精密的内心声音，可以说成功激起了对新专辑的好奇与期待，相信后续会有更清晰的展示。只不过有几次日本专辑的宣发，子瑜都莫名其妙成为了受害者，也不知是故意为了话题炒作还是真失误，最好这次不要出现什么意外。而 TWICE 成员定妍正式进军大荧幕的消息也有了更进一步的阐述。根据22日的报道，定妍已获邀参演即将上映的电影《新兵》电影版，饰演军队护士军官一角，这将是他出道近10年后首次踏入演艺圈。其实早在2017年，闵正基导演采访时就有提到关于定妍，他表示其实他是我在 Circle 中最想邀请特别出演的朋友，因为他的亲姐姐孔申妍也出演了我们的作品，所以我想也许他也能作为特别出演登场。由于行程上的问题，最终未能成行。他接着说，定妍也是一个拥有演员面孔的朋友，虽然还没看到他的表演，但我觉得他完全有可能胜任，毕竟血脉相连嘛。她虽然是女团成员，但完全有可能成为不输姐姐的演员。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很想同时邀请孔申妍和定妍姐妹，让她们在同一部作品中合作。我知道她们平时姐妹情深，那确实申妍打定妍可不留手，连边佑希都喊停，合作起来一定会让现场气氛更加明朗，角色的契合度也会更高。真心希望那一天能早日到来。而有爆料，定妍正在调整行程为拍摄做准备。值得一提的是，日前还遭到吐槽真实身材与 MV 不一的定妍，在首尔场给了太多粉丝惊喜，甚至直言身材比例不真实。在 TWICE 的韩国展台巡演，网友们都很喜欢看到所有成员站上舞台开心的表演。虽然定妍和其他成员整场都看起来很美，但有一套服装特别吸引粉丝注意，她穿着改款的官方周边 T 恤、宽裤和靴子，网友们认为定妍看起来非常惊艳，散发出一种 body T。 因为定妍因为服用药物问题导致了水肿，很多人也习惯了，但是这么多年她一直在克服药物副作用。也有人评价定妍根本不可能是真人，这也太夸张了吧。有人说定妍是身材咖啡，因为身材茶根本不够形容她的厉害。定妍的身材就是茶、咖啡、红酒、烧酒、养乐多和可口可乐的完美综合体。一支抖音影片也迅速走红，获得超过46万个赞。影片在留言区引发大量反应，有些人认为定妍一定是靠节食瘦身，也有人觉得奇怪，为什么影片总是聚焦在她的体重上，尤其是许多网友更关注她当时穿的服装，以及这些穿搭让她看起来多么出色。特别是考虑到她过去曾遭受造型批评，她吃了这些东西，但没有人在谈论她戏剧性的体重减轻嘛。她之前就很漂亮，现在依然漂亮，但这真的是一个大改变。我们会不会看到一个留言区，人们不再谈论定妍的身材？定妍回到 Fancy 时期了，天啊 OMG， 终于这套真的很适合她。其实对于偶像来说，粉丝群体庞大后，什么样的人都会存在，但是更多的 ONCE 喜欢成员的每一个面貌，但最基础的核心是希望他们能够健康。而有趣的是，这次在仁川的演唱会结束后，我们看到就算是在韩国的论坛讨论起 TWICE 演唱会最热情的时刻，答案都是周子瑜说中文。第二日的舞台上，不知道是不是感受到了这个因素，成员们在自我介绍时，多些也单独提到子瑜，让他和大家打招呼。而我们也看到一些粉丝认为团队和 GIP 应该有及时调整能力，意识到中文观众多的话，可以更加多的让子瑜说中文。
但其实我想说的是，因为团队在韩国发展，且是在韩国作为巡演的开端，还是以巡演本身的特色，在不同的国家更加侧重某方面的语言是没错的选择。而子瑜在合照后想为远道而来的汪丝们表达感谢，但是他在说中文前也是特意提到了有许多海外来看演唱会的粉丝，他想用中文对这些粉丝说点什么。汪丝，谢谢你们特地来韩国，我爱你们。因为子瑜开始和成员说，在开始转盘前想说几句话，被智孝吐槽，哇，真的就只有几句话啊。而这时的娜脸来补充，说自己也想说几句，他用中文说，谢谢你们，我是娜脸，我漂亮吗？并且还拉着子瑜说，我是子瑜的姐姐，让子瑜都对他中文的流利感到意外。而多谢也用中文说出了自己的名字，只看这一段，不知道的还以为已经是台湾的演出了。其实和我们此前在关于子瑜是否因为个人意愿没有过多的综艺等类型的曝光一样，在演唱会上能感受到姐姐们在社交方面的熟练。我们看到有到现场的汪丝写下，子瑜食物确实就是忙内宝宝的模样，安可环节姐姐们都在熟练的满场翻撒，但这个豁出去了的爱人，每过一会就得像舞蹈机器一样跳圆编舞，然后就能充好电了继续跟粉丝互动了。而关于这次360度舞台，成员们在演出前就多次提到，但是整体看下来真的不是个噱头。也汪丝表示，说实话，我之前去看的任何一场演唱会都没有这次 TWICE 人穿的体验感好，说是360度舞台就真的不是噱头，是真真正正的360度，每一个角落都没有落下。有人提到因为坐在看台没有抱着被犯洒的想法，所以只做了一个姓名台，想着合照的时候能认出自己，但两场多先走过来的时候都停下来看，确认是他的名字就和我打招呼了。宝宝真的是天使，谢谢你在努力回应每一位粉丝。当然你要说有遗憾吗？确实也存在，不过不是我们早前提到的，有人恶意攻击 Mina 在某个舞蹈部分的活力不足，也不是默默唱歌时的咳嗽。前者我们单独做过事情不再提，后者反而成为美谈。因为 Feel Special 舞台在默默独唱部分，他出现了剧烈咳嗽的情况，受到关注的并非咳嗽本身，而是当时会场内没有传出主唱的声音，只能听见和声的志愿歌声，这恰恰证明成员们是在以真唱的方式进行表演。如果当时是假唱或叠唱，默默咳嗽的那段时间，主唱的声音一定会压过和声，回荡在会场内。不过他本人没那么好运了，默默在唱歌时被自己的口水呛到，真是太有默默风格了，让人爆笑。而遗憾的部分其实是应援曲的选择，不知道后续成员们会不会调整。这次主要出现问题的是韩粉愿没有能够提前通知海外粉丝，导致当下的场面。而定言后续在与粉丝的对话中也提到了这一部分，有粉丝留言 Depend on you 应援大合唱失败，真的是天大的遗憾，想在 fan meeting 弥补。定言说我会期待的，而当被提及语气其实是完全不期待吧。定言坦白的说，我其实有点伤心，当时觉得 WAS 的力量难道只有这种程度吗？你们让我们做的事情我们都做了，其实也确实如此。当定言因为众所周知的原因发胖后，不少人指责他，说什么受够了他的各种借口，而到了他或者说 TWICE 精心准备的舞台，遇到因为不会唱而冷场，伤心无可厚非。不过他也表示自己经常犯错，所以会期待大家能做好。